想什么呢？从刚开始到现在，你一直心不在焉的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我现在是内忧外患，所有的事情都压在我一个人身上，我快要累死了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我爸，他知道我现在在给欧阳做秘书，逼着我辞职呢。昨天因为这件事啊，我们俩还大吵了一架。可是我们现在接手的项目出现了个大问题，你说我总不能在这个时候一走了之吧？那你爸为什么让你辞职啊？还有你们的项目出了什么问题了？我爸他对欧阳就是有偏见，他总觉得我和陈哲分手是因为他。不是吧？怎么可能呢？哎，这事儿我可帮不了你。工作上的麻烦你说来听听，没准我能帮什么。还不都是钱闹的吗？欧阳接手这个案子之后，我们就把之前订的场地给推翻了。我们公司的刘小红本来跟他们都谈好了，说把定金给我们退回来。可是不知道欧阳的姐姐欧瑞跟他们达成了什么协议，现在人家不仅不给退定金，还要向我们索赔违约金。你说这不是雪上加霜吗？欧瑞从中作梗，这事儿你怎么知道的？刘小红偷偷告诉我的。刘小红又是谁呀？就是我们公司策划部的一个老总。哦，对了，这件事情我还没有跟欧阳说呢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他开口。你说我还跟他说吗？说。那我怎么跟他说呀？好啦，你就别想了，这事儿你听我的，一定跟欧阳说。这事翻篇了，咱不提了。这样，你先告诉我场地费要多少？100多万。你回去告诉欧阳，这钱我借他，先把资金缺口给堵上。天哪！哎，我说，你们这些有钱人，考虑问题都这么简单粗暴吗？欧阳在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也是想拿钱去解决。可是这样做根本就解决不了事情的本质啊！你等我一下，我打个电话。你要给谁打电话？喂，爸，我有件事儿想跟您商量一下。我最好的朋友林美雅，您知道的啊。他现在手里有个项目，是跟会展中心签订的4块场地租赁合同，可是欧氏集团那边要临时换场地，所以会展中心要追究他们的违约。他是欧阳负责的。啊，好，好，那我等您电话啊。什么？这事儿我怎么不知道啊？算了，思雨，你别为难叔叔了，没关系的。哦，那这事儿就好吧。哎呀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思雨，真的没事，你千万别难受。你能为了我的事情给你爸打电话，我真的已经很感动了。这件事情你不要再管了，你笑什么呀？你别笑嘛！你说你刚回来没多久，光忙前忙后忙我的事儿了。你笑什么呀？我也能想法，给你都被我骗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爸在电话那边说了，他去年收购了会展中心的部分股份，他现在是那儿最大的股东，而且他还向我承诺，他不仅不会追究你们的违约，还会把你们之前交的定金全部退还给你们。我的天哪，徐思雨，你简直太棒了啊！谁最帅？徐思雨的爸爸最帅。谁最美呀？徐思雨最美呀。谁最帅？徐思雨的爸爸最帅。谁最美？徐思雨最美。好了，问题解决了，我现在问你点正事。还有正事呢？什么事？李东，他是不是喜欢你啊？
喜欢你个头啊，怎么可能，他是我小黎叔，黎东，黎氏集团的继承人，对你没意思，他能亲自下厨给你爸做醒酒汤吗？哦，那你可真的是误会了，他们两个是老朋友了，都认识十几年了，不过小黎叔这个人嘛，人真的很好，而且他这个人没架子。嗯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？你别说，我觉得你们俩真的很般配。要不要你贿赂贿赂我，我给你们俩撮合撮合？你想什么呢？我是让你考虑考虑他。你想什么呢？他是我小黎叔。小黎叔怎么了？看起来也没比你大多少，而且又成熟又稳重的。那你觉得他那么好，你跟他在一起啊？我看你们两个人呢，门当户对，在一起正好。强强联手，真的很般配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有黎微微那样的小姑子。我也告诉你，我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、下下下辈子、下下下下下辈子，也不可能有黎微微那样的小姑子。昨天晚上我还骂她是癞蛤蟆呢。真的？嗯。怎么样，过不过瘾？虽然我这个人平常挺没用的吧，但是关键时刻，我跟你说，我可厉害了。刚跟我说说那天怎么回事？是这样的，你听好啊。